我准备被正道男主处决，刚想躺平，天空飘来一句话：撒娇啊，他命都给你，恶心死他！好主意！拽住冷脸男主，我夹着嗓子：哥哥，疼疼，不要吗？他瞳孔地震，冰山般的脸寸寸碎掉。你在做什么？后来我还是被一剑捅穿了，连哭带爬想逃，男子却柔声劝：放松，不然会疼。被剑捅穿前，我看到了自己的死亡预告。喜报，距离娇蛮恶女刘小蛮下线还有1分钟。刘小蛮要死了。比死更难受的是，最讨厌的师弟江一涵居然是主角，凭什么呀？江一涵一身白衣，眉眼冷峻，和我遥遥相对。他人如其名，比千年寒川还硬邦邦。现在他带了一群正道子弟来围剿魔宗孽徒，刘小蛮还是不愿意回头吗？我张牙舞爪，再说我要把你们通通杀了。那一众正道子弟个个面露厌恶，果然是妖女，死性不改。江师兄，不要联系昔日情谊，直接动手吧。哪里来的昔日情谊？我诧异了。江一涵简直恨死我，从小我就从他手里抢东西，从零嘴到修炼的武器，甚至他喜欢的朋友都被我挖了墙角。而每次被抓包，少年都用冷冰冰的目光瞪我。江一涵身上有一种魅力，只要靠近他方圆1里，我就忍不住偷东西。为了治这个病，我才逃出师门，遁入魔宗修炼。对面那群人还在劝江一涵赶紧动手，不要联系我这个浇花。什么浇花？我们是宿敌呀！既然迟早都是死，我掏出长剑冲去偷袭。呵呵呵呵，果然江一涵敏锐地嗅到杀气，纠缠了几招，将剑拦在我脖颈上。刘小蛮，你变弱了。成年后，他肩膀广阔，把人罩在阴影里，目光和小时候一样可恶。身旁所有人都目露凶光，举剑要来一招万箭穿心。我也酝酿了一口血，准备死前给他们放烟花。算了，躺平等死。傻子刘小蛮，撒娇啊，他命都给你。天空飘出2行字，激发我的作死欲。这是让我和江一涵撒娇，真是好主意，肯定能气死他。眼见江一涵眼中的戾气越浓，我昂起脖子，夹着嗓子阴阳怪气道：哥哥，我好疼疼，饶了我吧，来砍姑奶奶吧。可在江一涵眼里，却是怀里的师姐眼波如水，娇嗔地望着自己，在撒娇求饶。小腹有一股热气冲上脑门，弦断了，胸口被剑贯穿，剑很快，我连疼都感觉不到，就觉得心里空了一块。江一涵无痛杀人，牛！魔宗刘小蛮已斩。江一涵擦拭剑柄，面无表情，却把我紧紧拽在怀里，不给离开。是怕诈尸吗？谨慎的小子！昏死前，我听见他宣布：尸首由我碎尸万段，挫骨扬灰。我这死嘴，早知道就不挑衅了，连具全尸都留不下来。再睁眼，人却在床上，温度热腾腾的，活人微死。房间构造十分眼熟，清冷的床，只有枕头和被子，孤寡的装饰，万年不变的剑。是江一涵的床？这里是地狱吗？好恐怖！手慌乱的扒被子，我拽出一条帕子，上面针线缝了一个难看的名字：小蛮。这不是我弄丢的手帕吗？越挖越有料，江一涵的床上竟然藏了一堆衣物，我气得头脑发热。这小子居然如此恶心人，偷我本来就少得可怜的衣柜。挣扎之余，胸口的绷带渗血，仔细一探，发现江一涵的剑偏了一根头发丝，错过心脏。妖兽呀，杀人都要炫技的哥！我咬牙切齿，随便披了一件外套就下床走人。门忽然推开了，江一涵走进屋，目光如剑，看向我裸露的半个肩膀。疼吗？放松点。我紧闭双眼，放弃挣扎，瘫在床上任由江一涵处理伤口。全身的修为都像睡着一般。堂堂嚣张跋扈的刘小蛮，现在是一头死猪。见我不说话，江一涵伸手，指尖微凉，沾水碰了嘴唇。我直接跳起，士可杀不可辱，恶心下作，手给你剁下来。他唇色浅，这时却染上了红色，嘴角微乎其微的勾起。刘小蛮，你的命是我的，全身各处我哪里碰不得？我没想到被称作正派第一冰山的人，居然说出这么臭不要脸的话。为什么救我？江一涵涂抹伤口的手一愣，倒是没有回答。呵呵，没有人比我更懂他，他这是想折磨我。等人走后，我想故技重施跑出去，却发现小小的房间被江一涵设计了上千道禁锢，甚至比师门抵御魔宗大军的防护所还猛。即便是防魔宗千万人，也不至于下这个血本啊！果真是太恨我了。我妈了，蹲在墙角，听到门外有师兄妹在聊天。江师兄带回了一个女子，好生养着，不会是他的爱人吧？这你就不知道了。江一涵这人没有七情六欲，那个女子肯定是他的双修炉鼎啊！怪不得看见江师兄去买了镣铐，原来是……后面的话不必听，我已经头皮发麻。江一涵用心险恶。等江一涵再回到屋子时，看到人已经吊死在房梁上，死不瞑目。他放下琳琅满目的餐点，叹气：下来吧，我听到你的心跳了。断头饭很香。我狼吞虎咽，额头却一直有一双眼睛盯着。江一涵冷冰冰望向我，像看待宰羔羊。吃多点，你太瘦了。只有养猪的才会嫌猪瘦，女人有泪不轻弹。可一想到要被最讨厌的人拿来做饭，我就开始哭，泣不成声。可是不能在敌人面前暴露缺点，我只能指着菜说：太好吃了，呜呜。江一涵低声笑了，那就吃多点。他轻轻握住我的手，仔细比量，似乎是在品鉴食物的皮肉质感。我不敢动。江一涵十指相扣，目光灼灼，你的心意我全然知晓。怀里藏的暗器一下子冷了，不愧是人精，居然猜到了我想暗杀他。我立刻抱头痛哭，悔不当初，把从小到大捉弄他的事情都供出来，诚心诚意道歉。对不起，可是一靠近你，我就忍不住抢东西啊，只对你这样。江一涵摇头，我都知道，我自愿的。行了，他已经被仇恨冲昏了头脑。太好了，我要完了。终于等到逃跑的时机。这几天天空不断飘来剧情，江一涵和画本里的男主一样，要去参加宗门比试，遇到天赐机缘，还有良缘。他掉进九死一生的险境，邂逅仙子般的温柔女主，一冷一热碰撞火花。江一涵重伤的时候，就是屏障最弱的时机。我暗戳戳地观察剧情线，等
等江一涵遇险那一刻，结界果然出现裂缝，我啪嗒一声就钻出去，重获光明。男主已经在密宝堆里面游泳了，刘小蛮还在为出逃成功开心，真是蠢呆呆的，愚蠢至极。啥？江一涵在拿宝物？我心里像被蚂蚁爬，忍不住了，想偷东西。赶到险境，一个粉衣女子正在扶起成了血人的江一涵。我咬着牙，该死，是要和我抢宝物吗？刘小蛮傻呀，再等下去，男主腰间的百宝囊就没了。而且有了救命针，江一涵愿意把气运都分走一半。最重要的是，连命都还没听完，我已经扑上去偷袭女子，抢走救命针，可不能顶着仇人的脸救人。我摇身化成女子的模样，把江一涵拖走。不愧是男主，一路上他的头撞到无上仙草，腿刮到灵芝宝物，骨折的手臂也夹走路边的上古宝剑，一路的血迹又引来奇珍异兽。我一路捡，偷，情绪上头了。如果让江一涵当我儿子，他会愿意吗？这样他就能永远在我身边。眼看剧情中本应该男主拿到的所有东西都被我偷走，心里鼓鼓的，很满足，很心安。回头看江一涵身上的珍贵腰带闪闪发光，一起顺走吧。手刚刚拽上去，摸到衣服里结实的物体，咦，小子还藏私货了。我邪笑着，伸手进怀里上下翻找，一双手猛地摁住我。江一涵垂眸，满脸杀意。你是谁？江一涵黑红着脸，他双臂骨折，只有青筋根根鼓起，他万分羞愤地咬牙，滚！我只好放弃，争取下次再拿。夹着嗓子，我柔声道：公子，民女柔柔辛辛苦苦救了你一命，是救命恩人，所以奖励在哪里？回报又在哪里？江一涵冷声，难道不是劫匪？我身上除了衣服，所有东西都不见了。他摸到自己满脸的血，一愣，还有，为何我全身疼得厉害？机灵小子，不好骗啊！我拔腿就跑，可偷引上身，往后一捞，想把金丝缠腰带也抽走，可腰带像狡黠的蛇，直接五花大绑，把我捆在原地。身后，江一涵坐起身，声音阴恻恻：救命恩人，我刚刚给你种了香之谷，既然想要回报，不妨让我好好看一下你都做了什么，顺便感受一下我现在所感受到的。下一刻，我的双臂像被打断了一寸寸，后背也火辣辣的疼，全身上下都是被拖了一路的酸痛。嗷呜一声，我滚到地上。江一涵俯视，语气7分恼火：懂吗？我也会疼。然后我的心脏忽然酸酸涩涩，是江一涵的感觉，似乎是心疼。他居然有这种癖好吗？气运男主江一涵一出门就找到一片滋养温泉，他把我捆在岸边，替他望风。雾气缭绕，江一涵的身影若隐若现，该有的都有，比那些画本子的美男子还好看许多。全身被热气滋养，可见江一涵泡得很舒服。我也能感受到他的感受，美滋滋的冒泡。这香之谷就是来探人心意的。我撒谎，他一目了然；而他动了杀意，我也能毛骨悚然。简单来说，我们现在是对方肚子里的蛔虫，这未免也太暧昧了。这么安静，你说话。江一涵的声音传来，沙哑又低沉。凭什么呀？我的耳垂一疼，是江一涵隔空在掐，喊我的名字，快！这是有病吗？我不情不愿，却只能卖力的大喊：江一涵，江一涵！喊了10几声，小腹突然升起了一股暖意，一股莫名其妙的感觉，像闪电般快速到达全身各处，爽了一下又一下，我全身通红发热，一下子明白了这是怎么回事。江一涵这是偷偷突破了，我震惊，这厮肯定是在温泉里找到秘宝，在突破境界，为了防止走火入魔，才会叫我在旁边提醒他。该死啊！我全身蠢蠢欲动，想偷东西的欲望到达了顶峰，疯狂扭动挣脱绳子，我一个猛子扎进温泉。好小子，我这就来抢！等等，你干什么？江一涵忍住全身的战栗，他的理智刚刚回来，就看到一道身影向他飞速游来，像蛇，像灵活的鱼。糟糕，还没有清理干净。江一涵慌乱的想上岸，却被人拽住了腿。我抓住他，要去寻小腹的位置，远远就看到一坨黑影被他藏在小腹。有好东西就不要遮遮掩掩，毕竟我救了你的命啊！可江一涵露在水面外的脊背绷紧，他难受的克制呼吸，连带着我也喘不过气。江一涵呵斥：你放手！我满脑子是偷东西，手直接用力往上抓。拿来吧你！脖子一疼，江一涵护宝心切，居然把我敲晕了。再醒来，他已经穿好衣服，盘腿在旁边吐息。我嘴皮子火辣辣的，可能是泡了温泉，口渴的要紧。给口水。江一涵下意识舔唇，嘴角有伤。这么喜欢抢东西，自己过来拿。水壶在腰间，我也不顾脸皮，直接爬着过去找水喝。江一涵沉默，挤出来一句话：你很像一个故人。他对我十分关切，总是关注我的一举一动，只欺负我一个人。你说这是不是爱？因为香之谷，我感受到江一涵飞速跳动的心脏。啊，少年怀春！我抬头看他，他满眼都是世俗的贪念，没有克制，没有收敛。哪家的姑娘？我心里一阵激动，抢了，通通抢了。男主喜欢的肯定是好东西。等不到我的回答，江一涵眼神晦暗，俯身重复问题：你说他是不是喜欢我？我笑眯眯，必然喜欢你，所以赶紧去告白吧，记得通知我这个恩人。良辰吉日，我就去抢他的措手不及。胸膛里掀起一股强大猛烈的喜悦，把我整个人都填得满满的。可江一涵只是安静坐着，背过身去。你小子在暗爽什么？下一秒，香之谷断开。江一涵冷声：够了，耳尖却红得彻底。等江一涵重回宗门，我也缩回他的房子里，毕竟最危险的地方是最安全的。而且江一涵追求的女子就是宗门里的人。近水楼台先得月，他回来后第一时间就回屋里看我，很乖，没有四处乱跑。江一涵语气平淡，评价一句。见他全身贫寒，历练回来却一无所有。我护住怀里的万宝囊，佯装关心：一涵啊，要好好休息哦。他却说要离开一段时间，这怎么行？你走了，我去偷谁的？我焦急，不能走啊！你走了我怎么办？他坐到床边，抬手就摁住我的耳垂，轻声：小蛮，我很快回来。唇上一烫，江一涵的嘴巴和名字不符合，热得很。
他快速起身离开。没想到江一涵道德败坏，有了心上人，还玩金屋藏娇。我心中燃起正义，新娘等我抢亲，一起离开渣男。连媳妇都被偷，我越想越爽。一路跟踪江一涵，却发现他没去见心上人，而是和他的师尊见面。我要给他上成名单，后门那片修炼地也写他的名字，全世界最好的都给我的爱人。气运修为也想与他共享。师尊的眼神写满仓皇，他语气打战：一涵，此次修炼可是撞见什么鬼，把你脑子吃掉了？修炼之人怎么可以谈情说爱？江一涵轻声回应：您不懂，他是花蜜，是我的心跳，我还要给他最盛大的婚礼。我绞着手指，心里紧绷绷的。盛大的婚礼，好想偷，好想偷，偷赶上来了。我咬着手指，算了，偷新娘不划算，不如给我当。有些不道德，但我没有道德。回房路上，远远看见有人站在江一涵的房门，被结界拦着，男子只是守在门口，居然是我昔日的师尊。那天围剿，他也在队伍里，久久没有动手，反倒是江一涵给我痛快一击。青云师尊仙风道骨，见到我也不吃惊，温和的伸手：徒儿，你果然还活着，为师一直思念你。离开后，我最对不起的人就是师尊，他自幼对我百般迁就，也是他劝我去魔宗治病。我笑着走近，却看到天空弹出一行血字：走。他想杀你。手将在半空，青云师尊颔首：小蛮，怎么了？许久不见，怎么生分了？毕竟天空的信息一直是真的。记起江一涵房间有结界，我冷静地笑着想进房，却被那手死死挡住。青云师尊低声叹气：那天就该不留情的，我们宗门唯一飞升的希望被你践踏了。江一涵不是池中物，而你是。冷光一闪，我果断抬手挡住青云师尊刺向胸口的剑弹回去，他不留生机，步步紧逼。百宝囊里的宝物被尽数砸出去，可青云师尊的脸色越来越难看，他语气带了恨意：凭什么江徒儿赠你这么多东西？我砸了个炼丹炉过去。什么赠？这都是凭本事抢的。你可以侮辱我的人格，不能侮辱我的技能。我这个人爱憎分明，如果惹了我，当场绝交。青云师尊露出被砸的青红色的手臂，上面还有额外的伤痕，很眼熟，像江一涵的手笔。你以为江一涵的东西能随便拿？每一件都有他的契约，若不是他默许，你的手不知道断了几次了。你低劣卑微，不过是个蠢女人。江徒儿肯定是被你蒙蔽了双眼，会想娶你。杀妻正道，才能助他飞升。我捕捉到关键词：杀妻正道。果然，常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湿鞋？做多了坏事，遭天谴了。可我还是张嘴辩解。虽然我想抢亲，但江一涵的媳妇另有其人，不是我。而青云师尊却丢出来一份请帖，上面俨然是江一涵和刘小蛮，也不藏着掖着，光明正大昭告天下。新娘竟是我自己。晕眩前，青云师尊蛊惑般说：现在江徒儿在突破心魔，我让他在里面亲手了结你，如何？再睁眼，我的视野是2颗粉色的珠子。我不是人。挂在江一涵的胸膛上，我成了一件手工编织品，被他拿出端详。这挂件是我在魔宗时随手送出去的，怎么在江一涵手里？没等我想清楚，江一涵的嘴唇贴上来，亲了亲。小蛮，等我突破心魔出去。江一涵笑容甜得瘆人。每个境界升级都需要在虚境中斩除自己的心魔，但心魔往往是最珍惜之物。像我之前遇到的，就是满身法器的江一涵。我在里面偷了几日，过足了瘾，差点就沦陷。假如甘心陷入，就会迷失陨落。不一会儿，江一涵的心魔就出现了。门口走出赤裸的刘小蛮，千娇百媚，玲珑曲线。啊，眼睛要瞎了。我动弹不得，眼睁睁看见女子步步走来，笑容生花，一波三折。哥哥，求您疼疼我，你不是一直想得到我吗？头顶上的人喉结滚动，我脸也红了。你小子居然有这种癖好，该死！这么迷人的女子，江一涵肯定没救了。可是手起刀落，女子被江一涵一剑斩碎。你不像她啊，美人！来不及心疼，场景变幻万千。新的刘小蛮出现，换了端正的外衣，坐在卧室。江一涵，你怎么才回来？我等了你好久，腹中的宝宝也在等你。喊一声爹爹吧。我有些无语，看向江一涵，发现他嘴角带笑，一副动容的脸。娘子，我回家了。并没有。江一涵只是坐下去，抬手就挥开了有孕版刘小蛮。他支着下巴，在等下一波攻势。短短几个时辰，成千上万的刘小蛮出现，短发、长发、贤惠、暴躁，都消失在剑下。铁打流水的刘小蛮，江一涵面无表情，只是一个个捏碎，都只是心魔罢了。他握紧了我这个小挂件，低头呢喃：等我回去。脚下都是心魔的躯干，他们顶着相似的脸在哀求：江一涵，疼疼我吧。江一涵抬腿，一只只碾灭。我觉得身上疼疼的，抖了抖。直到一个新的刘小蛮出现，他年轻几岁，跋扈地指着江一涵：喂，别以为自己是天才，我可是你的师姐，把身上的好东西交出来，别逼我去搜。好熟悉的味道，原来旁人看来青春期的我这么没礼貌啊。可这次江一涵没有挥剑，反倒安静地看着眼前的心魔，满眼都是宠溺。哦，江一涵是眼瞎，喜欢这种类型的。江一涵陪这个心魔演了很久，春夏秋冬，暑往寒来。我安静的旁观，发现刘小蛮一直在光明正大偷东西，简直是抢。场景内，江一涵只是任他拿，甚至还放去最容易的位置，只差没有把东西送人手上。我当初发病这么招摇吗？原来师尊说的是真话，他超爱我，忽然有点爱了。这么纯正的痴情种，好稀罕。终于，心魔暴露目的，他张扬笑着：哎，我能偷你的心吗？江一涵似乎真的入戏了，他凑近一步，点头答应：好，你来取。我胸口一紧，心魔面上一喜，探手过来，可手指转瞬就化成齑粉。不愧是江一涵，他演技好，定力也好。只是垂眸擦剑，淡淡的说：全都是假的。听着，来一个，我杀一个，直到能出去。然后我的身体忽然展开了，整个人被丢到江一涵面前。我抬头对上他冷冰冰的目光，
这么快又来了，死局！这片虚境，江一涵心如磐石，把一切都视作幻象。这里所有的刘小蛮下场都是死，那该死的青云师尊果然就是送我来死的。我张嘴不知道说什么，因为剑在胸前。我是真的，信吗？他不置可否，剑往前一寸，我信你。我昂着头，把我们毕生的相遇都说了一遍。说着说着，说不下去了，因为我发现前面的一群冒牌货把台词都说得差不多了。他们声泪俱下，演技上乘，甚至比本尊还更生动，倒是显得我是个伪劣品。江一涵却蹲下身安慰，不是你弱，而是我太强了。所以什么时候放我出去？心魔千般死法还没体验够吗？我哽咽，忽然想到有一种死法可以试一试。我们能开个荤吗？牡丹身下死，做鬼也销魂。他盯着我的脸，有胆子再说一次。我记起来，所有的心魔里，那些勾引江一涵的，基本死得最快。他要为我守身如玉，可是再不吃，他出去就要守寡了。我咬牙坚持，对的，心拿不到，给我偷身吧。横竖都是死，死姐也要吃一口好的。江一涵沉默地笑了，剑却更近。我看你是想找死。我一鼓作气，故技重施，手直接横冲直撞，探索进去，摸到结实的轮廓，梗着脖子大喊：都说了，偷个身而已，不行吗？江一涵闷哼一声，眼神忽然一沉，满眼涌上莫名的情绪。他凑上前，死死捏住耳垂，剑也抵到皮肤上。我浑身一颤，吓得抖了抖。江一涵哑声答应：好啊，给你偷。这么容易就答应了，也不怕被心魔偷了身。我打翻醋瓶，报复般拽住江一涵的剑，来呀，区这点，你确定能制服本心魔？剑直接贯穿身体。这次江一涵没有刻意避开弱点，肌肉紧绷拉扯的疼，疼，杀人啦！我后悔了，拼命翻身扭动想逃，却被结实的掌心摁住手和腰，疼，放松点，不然会伤了你。明明是你惹的祸。江一涵哄着，一边施法止住伤口的疼，乖，摁住这里，方便我取剑。我咬牙切齿，狠狠咬住他的锁骨。回过神时，人已经在红色高堂内。江一涵扶住我腰酸背痛的身体，和师尊行礼。前几日我差点迷失心魔虚境，是爱侣不顾危险舍身救我，望师尊成全。他表情平静，行云流水般撒谎。我震惊地看江一涵，他没有说怎么在幻境中分辨出我，也没说今天大婚啊。稀里糊涂被抓上来，磕完头，江一涵满眼就是入洞房。高堂上，师尊点头。一涵啊，青云内司也是关心则乱，得饶人处且饶人，大家都是为你好。出来后就没见过青云师尊。江一涵透过红色盖头与我对视。我从不认杀妻正到这个里，连心爱之人都保护不了，谈何护苍生？我注意到消失很久的神秘大字又浮现在天空。男主好装，讨厌。刘小蛮要开心健康。我有些诧异，这语气莫名有些熟悉，可往后再也没见过这个意象。番外，另一种结局。他眼睁睁看到万箭齐发，贯穿心上人的胸膛。刘小蛮死不瞑目，头上的发带还是自己亲手送的，而他的手却动不了。孽徒已除。刘小蛮的恩师青云师尊唤醒江一涵，虽然你们是青梅竹马，师姐师弟，但刘小蛮为人歹毒，日日夜夜欺负你。江徒儿，记住自己的身份，你是本宗的骄傲。是啊，他是一人之上，万人之下，是特殊的存在，整个宗门的天之骄子。天资展示之日，以往的玩伴看他的眼神多了几分尊敬和疏远，把他当成易碎的天才。只有刘小蛮，宗门里最蛮横的师姐，出来骂，别以为自己很厉害，无论怎样，你还是得喊我一声师姐。江一涵只觉得好开心，因为刘小蛮一点都不怕他，不把他当做天才看，也不把他当做人看，只会注意自己。江一涵发现这一点时，他看到师姐猫着身子拿走了自己的剑穗。修炼场有数千弟子，数千把剑，唯独刘小蛮只是盯着自己的躯蒿。刘小蛮还会偷偷盯着他修炼，一双圆溜溜的眼睛闪烁光芒，从他咬过的灵果、摸过的灵虫，甚至是多看一眼的发带。江一涵问过旁人，他们居然大怒，这简直是欺负人啊！江师弟，我们替你声讨，他好恶毒。可江一涵却皱眉，这难道不是他在暗恋我吗？他偷看过师姐们藏的画册，里面都是这样说的，少女只关注和捉弄自己喜欢的人，会藏起他的东西，像标注领地的小兽。师兄们沉默，少看那些，你就是这样看坏脑子的。这一群人什么都不懂，他们只是嫉妒自己有人偏爱罢了。江一涵唯一一次生气，是刘小蛮找了自己新结识的同门玩，他巧笑嫣然和那个弟子分享糖葫芦，江一涵直接一剑劈过去，斩断了两人之间的糖。刘小蛮，你做什么？你为什么和他说话？他瞪圆了眼睛，骂骂咧咧的话他全然没听到。呵，这下子眼里不都是我了？江一涵笑了，连师姐扇过来的手掌都是带了清爽的香味。人走后，江一涵把糖捡起来，吹吹灰尘，如获珍宝。可是还没等刘小蛮再来拿东西，再收到的是他遁入魔宗的消息。刘小蛮的恩师青云师尊下了追杀令，见到柳师姐格杀勿论。江一涵求自己的师尊要留他一命，无论如何条件，修为、气运，一切都可以。师尊什么也没要，神色复杂，答应他。但我算过，你们命中无缘，不要强求。江一涵跪在苦寒地，第一次强硬回答。可我偏是要强求呢。他一路带领队伍寻到魔宗，趁着夜，他乔装进了魔城里，腰间不忘挂满了刘小蛮喜欢的款式物件。女子乐滋滋在和小贩讨价还价，他忍不住靠近，可腰间一凉，刘小蛮的手已经快速顺走他的玉佩，两人大眼瞪小眼。江一涵心里乐开花，他的身体记得他，可乔装过的脸上只是淡淡的错愕。刘小蛮立刻低头道歉，又发病了，对不住，我这手好久没复发了，怎么回事啊？他懊恼的皱眉。江一涵想伸手去抚平，可没有理由。那你赔吧。他望向他手里的针织挂件，赔我这个如何？
目送女子走后，江一涵如同珍宝般给那编织物下了几百个保护结界，挂在了胸前。等那日讨伐，江一涵已经在心里反复演戏，如何在一瞬间伪装刘小蛮的假死，金蝉脱壳的咒法不断重复，他要万无一失。可是刘小蛮冲过来时，他还是慌了神，身后所有弟子都蓄力要给他致命一击。江一涵知道自己能挡下，可身体忽然成了提线木偶，定在原地。若是他唤自己一声，若是刘小蛮能喊一声，自己的神智能回来。但青云师尊的剑如破红，抢先一步。他回过神时，所有人都在欢呼，为斩杀了刁蛮恶女而欢呼。那一刻，他忽然看到了天空的文字。原来江一涵的一生只是故事，他的青梅，他的师姐，他的刘小蛮，只是注定死去的刁蛮女配。可是自己与他从来都是心甘情愿啊！后来的一切对江一涵只是寥寥几笔。飞升之日，得以见千面世界。第一件事就是窥见其他时空的他和刘小蛮，一个个世界观察，刘小蛮的生机都为零。绝望之际，江一涵发现自己能与刘小蛮交流，只需要用修为就能和他说一次话。这一次阻止了刘小蛮的必死结局，多好笑啊！原来只需要他的一句撒娇，自己就会溃不成军，全心全意，整个人扑过去。他窥见这个时空里幸福的自己，无比嫉妒，能与师姐共枕，能耳鬓厮磨。尽管知道这不过是大千世界的一个分身，江一涵还是无比艳羡。春去秋来，刘小蛮已经看不到天空的剧情，他们已经挣脱出设定的剧本。江一涵也决定放弃去下一个世界，他想去陪自己的刘小蛮了。从束缚中挣扎下来，江一涵走进这个世界，他想解决心中的一个困惑。你今天这么早回来？这里的刘小蛮笑起来有酒窝，在花树下荡着秋千。如果自己的爱人也活着，是否也会这样？江一涵什么也没做，他闻到这里的江一涵要回来了。师姐，我一直有个问题，那一日如果我失败了，没有救你，你会和我说什么？江一涵清楚记得那天师姐在胸口躺着，还有一口气，满嘴是血泡，盯着他，嘴唇在动，他却听不清楚最后的话，是怨恨、谴责，还是真情流露？他找了一辈子都没听到答案。这个呀，肯定是刘小蛮仰头看他，笑着轻声说了一句。江一涵错愕，却释然笑了。找了这么久的答案，原来只是这样。他抬手用尽最后修为，抹去女子刚刚的记忆，任由全身散尽在花树下，化成纷飞梨花。刘小蛮眨眼，觉得忘了什么，背后却有人抱住他，深深勒入骨肉里。只是隔了几个时辰不见，却像过了很多个朝夕。我回来了。全文完。